门。邓司令，多说一回吗？什么意思？哪有什么意思？关我禁闭啊？我哪敢！昨天晚上你一宿没睡，为了让你好好休息，所以把门关上了。政委命令，让你好好的休息，不准任何人打扰。谁会打扰我？所有人都躲我远远的，我是个灾星啊！我哎，政委有命令，让你在屋里歇着。陈司令想要出去溜达溜达，你说行不行吧？行，当然行。陈司令到哪都行。你给我躲开。那不行，一定得。我问你。陈司令，陈司令。哎，陈司令。我的马呢？赤狐啊，被牵到骑兵连去了。程司令，你放心吧，他们会好好照料他的。你就把我的马牵了，我要出去遛马。你就别动了歪心思了，政委说过了，不让你靠近赤狐。程司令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安心的休息吧。你们想憋死我？政委呢？政委下部队去，两天后回来。我找政委去。哎，程司令，程司令，哎，程司令。程司令，报告，起来。政委，程大雷快憋疯了，你如果再不想个办法让他发泄发泄，他真的要撞墙了。哎，那你说有什么好办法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哪知道。快开饭了吧？嗯。你给他抱上一坛好酒去，让他美美的喝上一顿，最好是烂醉如泥。来，开饭了，开饭了！哎，程司令，程司令，来来来来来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哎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里面。来来来来，看见了吧？啊，专门给你做的小灶。来来来，快快，肚包鸡啊！总司令，你慢慢吃，我外面吃去啊。哎，干嘛？一块吃？嘿，我可不敢，万一你喝醉了，一拳打过来，我可受不了啊！这都不理我，连躲猫鸡都留不住人家。陈司令，您还认得我吗？我怎么不认得？老崔吗？就是就是。每回来军区开会，都是你给我们准备的团圆餐，这也是你备下的吧？啊，对，这躲猫鸡是我头一回做，也不知道像不像样子。像样啊，太像样了！来来来，咱俩喝酒来。哎，好好。司令啊，巧了，就是大政委啊派我来陪你喝两盅。不过啊，你要是觉得我不够资格，我看还给你换个干部来陪你啊。找什么找？就你。啊，好，好，好。哎呀，政委是把我软禁起来了，就像那个西安事变的张学良关押蒋介石一样。来，哎，好好好，谢谢司令。喝酒，哎，行行行，好。啊，干了！哎呀，太辣了！干！啊，钥匙。
陈太太，有一件事我想要告诉你，我这心里头还是十分敬佩陈大雷的。你想啊，他杀了那么多的鬼子，整个松井连队都怕他，我真的十分的敬佩他。其实我一直知道你暗藏在南葛庄，组织复旧会，给新四军收集些军装啊、军鞋呀、粮草、药品什么的。之所以一直没抓你，那是因为我不想得罪陈大雷。现在不同了，我被日本人逼上绝路了。那个松井想杀我呀，我没办法，只好拿你来救命了。陈大雷不会放过你的。嗯，那这我也知道。所以呢，为了防止他今后不放过我，我只好先帮助日本人把他干掉。这个狗汉奸，畜生，滚出去！骂吧，啊，还骂我什么什么卖国贼、狗娘养的五大八了，没关系，只要你骂得痛快，我无所谓，你就尽情的骂，我就不奉陪了，告辞。这酒喝到这份上，不唱两句不行了。喜欢听京剧不？哎呀，喜欢，特别喜欢。会唱不？不会唱，司令。不会唱。这样吧，啊，我唱一句，你学一句。啊，行。如果你要学的不像，你就喝酒。好。关平兵周将报，学。关平平，什么保司令？喝酒，哎，这也算呢？好好好，司令，我喝。好。第二句啊。曹操来到，唱。司令，那我还是直接喝了吧。哎，司令，我真的唱不来呀。我唱。睁开了丹凤眼，我喝跑调了，我喝。仔细观瞧。下马，哎，你先打红袍。为什么呀？这任务你完成的不错，啊！让他在这好好休息。行，最好啊，已经睡到明天上午。啊，
那个时候，我们也把穆慧同志也就救出来了。等他一醒啊，临头给他一个大惊喜。今晚上啊，你就好好在这陪陪他啊。行。
俺们都是送给他的，啊，一子的辛苦大些了，哪个阿鲁？跪着的举举手。 山真ではなく、ここにいたのか。村木だ、応援に来させろ。早く。得罪了。はい。ここは頼むぞ。 他们好像一起打起来了。有埋伏！快快快！开路贼朝南边，别走了！哎，把这娘们给我抓回来！快点，上！快上啊！ 新四军的神枪手盯着这臭娘们呢！哎，这臭娘们怎么不见了呢？我不是让你看着她吗？我是看着她的呀。哎呦，我刚才一转头，这臭娘们！司令，我们还是赶紧跑吧，不要做陈大雷的俘虏啊！撤，好，撤，弟兄们，快撤！ これはどこだ。この中にいます。逃げられません。全部殺せ。早く。しかし、挟んでて餌に使うでは。バカ。置いても意味ない。早く。はい。全員殺せ。早く。
多すぎます。武器も攻撃です。あたり一面全部敵です。敵中だ。急げ。来ね。全員敵中。早く。敵中。早く。敵中しろ。お前ら援護頼むぞ。三人総攻。动，你听话，他已经瞄到我了。营长，你坚持住，我会干掉他的。营长，我听到，都回安全。营长，都还活着，活着吗？活着，兄弟们，啊！下がれ敵中。やっつけろ。もういい。最後に任せ。早く。いい。早く敵中。弱虫になっちゃう。乗れ。早く敵中。敵中。発射。救命！救命！二林，我跟你讲，他现在就是想让你把我的话，你千万不能中他的计，千万不能中他的计呀！我跟你讲，他现在就是想让你暴露我，你谁先发现谁啊？嗯，看看什么鸟枪房啊，听话。武警在这儿，武警，没伤人，快！
大伙连我死活都不管了，啊！不是吴姐，是大司令让司令员去的。为啥？因为大司令怕司令员感情用事。对了，吴姐，这次营救行动就是大司令安排的。吴姐，没事吧？啊？没事。要什么？咋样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们大司令在哪儿？在军文局等你呢。行，现在带我过去。你慢点，受伤了，我找马。
人弄得像狗窝一样。好了，回去吧。回去以后打个电话报告一声。啊，是。三营长和吴妮呢？你要照顾不好，等我下去的时候，我饶不了你。棺材呢？棺材在哪儿？司令员，已经准备好了，在后边。全体集合。给他们俩下葬，带走。
他的脖子被我给打断了，这没想到这家伙又给活了。当时我只顾着救三营长，没去验尸。当时举手给了嫂子一下。司令员，你处分我吧，关我紧闭吧，关我紧闭吧，司令员。二林，你这当兵有大半年了吧，也算老资格了。我想慢慢说，就当作时间再一次流过。你我的故事从未消失，就算生命停止，在你手中紧握，成